塞拉利昂有名啊，就有名在他有很多钻石，但会这么穷呢，也是穷在有很多钻石。这是为啥？和很多国家都一样，在独立之前，塞拉利昂呢就是被欧洲殖民。说件搞笑的事，塞拉利昂的首都弗里敦又叫自由城，但曾经呢，它只是英殖民用来安顿黑奴而建立的城市。本来呢，这个大蛮小国不会引起注意才对，但谁能想到，他这居然发现了大量的钻石，钻石多到随便找个河道挖挖就能挖出不少。因为储量丰富，让塞拉利昂光靠出口钻石就赚得盆满钵满。注意，这里说的是政府，而不是民众。他们把钻石矿卖给外国资本，自己从中抽利10%，或者说呢，自己组建挖矿队去挖钻石。总之，最后赚到的钱都是落入个人口袋，而不是用来发展和建设国家。就像塞拉利昂第一任总统在70、80年代狂揽5亿美元，当时近90%的钻石出口收益都进了他的口袋。别人是爽了，可普通民众就苦了。为了挖更多的钻石，他们甚至把小孩妇女都一起拉过来了。另外，担心有人偷钻石，矿主会对他们进行详细的检查，包括屁股在内。一旦发现钻石，那下场就只有一个，就是死。这些塞拉利昂人呢，可以说挖了一辈子钻石，挖出来上1000克拉，结果到头来呢，钱没赚到多少钱，自己连1克拉都买不起，更没见过那些被打磨得很漂亮的钻戒。另外，钻石不仅没有给塞拉利昂带来更多的财富，钱呢全被富人拿走，还给塞拉利昂带来一场灾难。1991年，塞拉利昂内战爆发。